老板，这个牌子写全效汽油精跟这种专用汽油精价差这么大，有哪里？这种全效汽油精的话，它就是3合1的，有拔水、除碳，还有清喷油水的功能，所以它单价一定比较贵。但是呢，一般摩托车用其实这个单价就可以了，可以参考我们的主马力的联名款，不然50块而已，低单价高息低值。还有现在最流行的燃油宝，机车的话用半罐就可以了。它这个是拿来除碳还是怎样？主要是以 PA 配方为主，除碳剂，会有马力加速器，你就把它当每2000公里的维他命值就好了。积碳的话，每个人都遇到吗？是的，每一台车都会有积碳的问题，2000公里都会有积碳，骑慢或者是怠速时间长的话更容易积碳。那油门吹大力一点可以改善积碳？油门吹碳，我觉得加汽油精比较有效果啦。